再说6000、7000，腰痛，腰为肾府，跟肾相关的周边组织，它背后的组织是腰部，所以用6。后面3个0，取它强力的这种温阳的作用。1个0补气，2个0在后边养阴，同时益气，以养阴为主，3比1，3个0全部就是壮阳。这从营养来说，从能量级来说，3个0的话能量就相对就比较高，5个0当然更高，一般不轻易用。腰痛嘛，我们把腰给你端出来，60000，要它停止吧，70000，这个地方7这个数就是艮卦，它的这个卦德，也就是它的特征，它的稳定性这个特征用一个字来描述，叫做止，停止的止，艮为止。大圣的练习嘛，什么都要停止，把它用在这个相术疗法里面是相当出彩。哪有疼痛，直接就把它拿出去，就停止。有人说会这样情况吗？试一试吧。是上个月吧，我们有一个学友小曾他跟这个几个朋友治疗，一个方子4440、7770，治了3种病，都在几分钟之内。有出血的话是在1分钟之内。有个人挂符纸出血了，他就对着这个人用手指对着这个人，这个人也练，2个人同时练，不到1分钟止血了。这个在口腔周围的血管很丰富的，同时止痛它另外的就是起止痛的效应，止痛效果不错。4440止血可能不好理解，7为止，这个好说，停止吧。4是什么？是为肝，肝的特点是什么？肝藏血。跟血液相关的这个中医的器官有哪几种呢？心主血，它主导血液循环，是全身血流的动力，也就是发动机整个的。肝藏血，它是血库，它可以调节血流量而且很多血液确实要通过肝脏才回流到右心。那还有一个就是脾统血，脾脏。这个脾统血它是两层意思，一个是那个四肢性的就拳头那样大，拳头小一点那么一个脏器，脾脏。但是中医学的脾它不是就这个，是这个，它是指整个消化系统。今天我在另一个群也看到有人就是有个医生姓赵，是眼科医生，他给人家做缝合的时候就默念，让病人默念，他也在念4440、7770，原意是在止痛，使他不怎么痛，
但发现比平时凝血的时间是止血的时间缩短了一半，也就是整个手术过程呢也缩短了一半，减少一半，非常高兴。这也是一个用440770止血的案例。根为止当根卦与坤卦在一起的时候，比方70、80，它可以止痛。我们用这种情况70、80止痛相对于40、70要少一些，大概只占这个1/4的时候。我个人的体验的话是这样，而且我群里边我看我的这个助手，一些学生他们跟人家用的时候也是40、70更多，70、80好的时候也不错的，也不错。比方我跟一个加拿大的一个也是一个博士，博平，松平的妹妹，松平是美国的，她是运动性腹泻，我就是用70、80，这个7在这个地方就代表停止腹泻，80它这个地方是补脾气，是健脾的作用，也就是说针对他当时的一个功能状态，我启动70、80提前默念，当天就控制了，有一点影响，想跑厕所没有去，坚持下来了，后来连续1周这样，一个折腾很长时间的运动性腹泻就此解决。当然我前头跟大家发的资料里边就有7770、8880，就是重叠数字加以重叠，增强它的效率有这样的这个情况，7770、8880止泻就更多了，特别是水泻、水阳腹泻。说到这儿就把它干脆拿清了。但是有一种腹泻，光这样不行，它属于阳虚型的腹泻，那必须温阳了。温阳用什么？不是去搞很复杂的这个配方，650、380比较重的阳虚配方。结果温肾阳、补脾阳都来了。当然轻一点的就是380、770就可以了，也是阳虚的这种轻一点的，单独脾阳虚的这种情况就是380火生土，就温脾阳，770也是起它止的作用，同时还有健胃的作用，调节胃功能的作用。这个止用的很广，你比方眩晕发作耳石症，我们谭医生，重庆的谭医生就成功的解决了一例。耳结石它出现这种位置性眩晕，在一个位置上就引起很快就晕了，而且是旋转性的，这叫眩晕，不然就叫头昏。头昏是不晕的，不会旋转的，只要有旋转才叫眩晕谭医生跟他用了4000、0770就解决了，也可以4000、7000也可以。